完整、完美、优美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我们曾经在其他的舞台上相遇过。是的，是的，老师。让大家都认识您一下好吗 ？Hello， 各位老师，我是唱作人梁凡，同时呢，我也是一名声乐老师。平时呢，自己也喜欢搞一些创作以及编曲、监制等工作。我写过很多的歌，最被大家熟知的就是《阿楚姑娘》了。梦想的声音又再一次唤醒了我站上舞台唱歌的梦想。我太渴望舞台了，所以我来了。你好，你好。太激动，太激动了，因为我很久都没有在这个舞台上唱过歌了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。跟我们说一说是怎么开始写歌的？哎呀，这个事儿特别尴尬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写歌的时候，应该是那年我才15岁，看上了一个女孩，然后就顺理成章的我就为她写了一首歌，然后我就在校园里边我拦着她，我说你不要走，我给你唱首歌，然后我就拿着吉他，然后就这样唱，然后她当时看我的眼神就。然后就跑了，就我成功的用一首歌，把一个女孩给吓跑了。对，就创作一首歌，那歌现在还记得吗？我的愿望陪在你身旁，说着那古老情话，直到眼泪汪汪。要你当我的傻姑娘。对，就是很小的一首校园。怎么会吓跑？15岁写得出这么好的歌，太厉害了。这歌听上去很好听啊。这姑娘跑了，可能就不是歌的问题哈。是我的问题。后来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开了一个创作的先例。然后我大学的时候，我创作方面包括编曲都不是主修，其实都是我自学的。哦，对。但是我的心中一直向往一个舞台，一直希望走到前面来，一直希望走到前面来。我太喜欢唱歌了，非常高兴你选择了华为手机梦想的声音。谢谢。你来这儿真的太适合了，虽然没有唱自己的作品，但是驾驭这样的作品，真的恰恰能够把你的长处都给展现出来。对，谢谢老师，还是那么萌。谢谢老师。